下面再一个解释：于无量时宣说正法，实法不虚，得不好妄想，这生生世世。 宣说正法，自己一定证得正法，自己不证得，拿着释迦牟尼佛的经典，还是给一层。为什么呢？听说的。 孔子有批评，说：“记问之学，不足以为人师也。”听说的是记问，多听多了，我记得。问就是什么？不是自己悟的，是向别人请教，别人说。 我们在引用上是他的，不是我的。我们在宗门教下看到古代许多大善知识，学人向他请教，往往他不直接答复，拐弯抹角，叫你自己悟。 那个方法高明啊！为什么不跟你说清楚？说清楚，把你的悟门堵死了。给你讲解，你以为就是这样的，不再深入啊，就体悟了。所以不说，诱导你去觉悟。 去体会，这是另一种最高的教学方法。可是这种方法如果不是这样的根基，没用处。诸佛菩萨、祖师大德，无不是应机说法。不是这个根基说了没用。 说了一点好处都没有，实法就是明心见性，实法就是心得。下面说于无量时，不狂一切众生故，得眉间好像。 生生世世，绝不欺骗众生。换句话说，要以真诚心待人接物。这个能得眉间好像。 末后一句，赞叹他人所有功德得白毫相，与白毫相的作用有关系。佛放光，从白毫放的光。 缘分最多，那就是欢喜赞叹别人功德，决定要学引恶扬善。
别人有过失，绝不能提他的事情，与我不相干。我要说别人过失，就变成自己在造口业，亏吃他了。把别人不善的事情放在自己心上，我们的心被染污了。许许多多人不知道这个道理啊！不记别人的功德善行呢，专记别人过失。别人过失未必是真的，我们是凡夫，没有慧眼，没有法眼，见不到啊，见的是表面的。不知道那个人的存心呢。如果那个人存心非常善良，用这种不正常常的手段，他能够觉悟对方。那是好事，不是坏事。弹匣烧佛，把佛像烧了，他能叫老方丈开悟啊？这个都是非常的举动啊，不是凡夫能做的。知道老方丈到将悟未悟这个关口，一点他就通了。冬天烤火，把木头佛像拉了手。有人向老方丈报告啊，当下把佛像搬去烧了取暖，这老和尚就呆了，赶紧跑到那看，看到他还在烧，你怎么可以拿佛像来烧啊？他跟老和尚说：“我在这里烧舍利呀，木头佛像哪有舍利啊？那再搬几尊来我也无妨啊。”这一句话，老和尚就。那是帮助一个人成佛，这非常手段了，这叫善巧方便呢。我们哪里会知道？在一般说呢，恶意毁坏佛像，等于触佛身血，无间地狱罪业。他烧佛像没有罪业，还有功德，帮助人成佛了，帮助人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了。就像当下用心，没人知道。他也无需要跟人说佛。这个幕后这个意思是教我们学普贤菩萨赞叹如来，一切众生跟佛实在讲没有两样，只是一个迷一个觉。